这个吧。这个叫安哥日记，说话安哥日记。哎，户子你好。直接表达观点。那个我最近看你的切片说地铁要涨价。我支持地铁涨价。为什么要涨价？谁坐地铁谁付费啊？地铁亏损的。那就基于你这个逻辑啊，我想给它延伸一下。那个地铁是谁坐地铁谁涨价？那公园的话，我们年轻人都不去的，那为什么老年人不付费呢？你别说，你说的很好，你说啊的很好啊。我觉得你说这话是没毛病的。对啊，那谁用谁付费啊？那我再举个例子，那马路上的有盲道的，我们从来都用不着的，为什么盲人不付费呢？盲道。嗯。是这样啊。我跟你说一个事实是什么呢？首先，我很同情这个盲人，我很同情盲人。但是现在是什么呢？盲道被占用的非常的厉害，就盲道没有起到盲道的作用。对，你的逻辑就是说谁用谁付费嘛。所以说我跟你讲啊，我们用不到盲道。你接着讲。所以说盲道修了是花我们纳税的钱。所以说我们不应该付费啊。然后呢，接着讲嘛。那以你这个逻辑的话，我们的城市不会越来越烂吗？城市会越来越乱。越来越烂。越来越烂。对，变得一个很烂的一个城市。好，你讲完所有的都要高价，付高价，所有人都要付高价，对吗？你讲完我再回应你，说嘛。那就是说，所有的东西只要是有人在用的话，这个人就要为了这个付高价，其他的人呢，就可以要求他付更高的价钱。不，你看，不是付高价，而是谁用谁付费，而是说谁用谁付费，不是说付高价，付市场的这个费用啊。对啊，其实我很少坐地铁，我很少坐那个地铁，但是我觉得地铁它毕竟是为这个上班族提供便利的嘛，这它主要的作用吧。对吧？然后呢？那你给它涨价的话，本身现在上班族的收入就是非常有限的，涨价的话给它带来很大的压力。然后呢，地铁的利用率还会降低，那有什么好处呢？对我们的社会有什么好处呢？那请问钱从哪来啊？地铁一直在亏损啊。对啊，那一样的道理啊，那你的意思是说公园也应该收费了？你先回答我，地铁钱从哪来？咱们一个事一个事聊。一个事一个事聊。首先一个城市一定是到一定的规模才开始规划地铁，这个对吧？对吧？然后这个城市一定要到一定的人口数量才开始规划地铁。都是废话。并且地铁的配套的它那个线路一定是要覆盖到大多数人去的地方，对吧？就是很少人去的地方应该覆盖不到地铁。不对，有数据的。不对吗？有数据的。地铁的钱从哪来？你没有回答问题。这个是公共支出，是我们的 ZF 支出。我来跟你讲一下啊。坐地铁的在一个城市里面是属于少部分人，有数据的。我之前看了你那个切片，你跟那个成都的。对，我跟大家讲一下啊，这个很多人，我先来讲一下，很多人可能不知道，坐地铁在一个城市里面是少部分人才坐地铁。举个例子，成都地铁每天的这个客流量大概是600万人次，请注意啊，是人次，也就是说，满打满算还不到600万人呢。为什么？因为有些人是一天坐2次地铁，可能只有300万、400万人坐地铁。但成都有多少人口呢？2300万。也就是说，在成都坐地铁的人只占到成都人口的零头，大部分人是不坐地铁的。就是说，我基本上一年也坐不上几次。好，钱从哪来？没有回答问题，钱从哪来？钱当然是从财政来了，从那个地方财政。谁坐地铁谁付费呀？大部分人是不坐的，那为什么给小部分人坐地铁买单呢？这个本身啊，这个地铁最初的出现，当然不是在我们这儿出现的了。没回答我的问题，没有回答我的问题。我问你什么，你可以回答什么吗？谁坐地铁谁付费啊？很公平啊。对啊，同样的道理啊，就是说，公园也是一样的呀。你没有回答我的问题，地铁现在是亏损的，那地铁那怎么办？钱从哪来呢？那修公园也是亏损的呀。你没有回答我的问题。公园也没有营收啊。咱们一个问题一个问题聊啊。
你不正视这个问题啊？地铁是亏损的钱从哪来啊？那地铁公园可以亏损，地铁也可以亏损。他不回答问题，他就是不回答。你不回答，地铁就不亏损了。不是，那你一样的，就是说一个城市一定是有的地方是亏损的，有的地方是盈利的。你能先回答我的问题吗？地铁亏损钱从哪里来？是从财政补贴。那为什么小部分人坐地铁需要我来付费呢？当然了，那我刚才就是同样的道理嘛，就是说公园为什么我也没用，为什么？你没回答我的问题啊！你看你怎么老是不回答问题呢？也是我一问你就说其他的，那为什么他坐地铁我付费呀？这是一个关联性的东西啊，就是应该的呀。那本来那个公园为什么他坐地铁上班自己挣钱，为什么我付费呀？为什么你付费？对呀，这个不就是有舍有得的吗？这不是中国人的智慧吗？舍得的智慧吗？不要说敏感的啊，不要说国家名称，我们就说事儿就行了。你上班坐地铁，为什么我付费呀？那你如果这么纠结这个问题的话，不是纠结，这是实在的问题啊，很实在的问题啊，你如果这么纠结呢？我建议你去一个没有地铁的城市，好吧？然后呢？然后你就不会每天很纠结这个问题了。你没回答我的问题啊，因为没有人占你的便宜了，就是不正面回答问题。那为什么你上班因为就没有人占你的便宜了？你就是说，不是你的根本不就是说，你觉得那些坐地铁的人占你的便宜，这对不对？是不是这个问题？你没回答我的问题，请问你上班坐地铁为什么我付费？你这个问题的根本，是不是说这些坐地铁的人占了你的便宜？是不是？你坐地铁你自己按市场价付费嘛，没问题啊。那你为什么逃避我的这个问题？不是占据我的，不是占我的便宜，错了，不仅仅是占我的便宜，也是占了其他不坐地铁的纳税人的便宜。那就是这个里面包括你是吧？所以你为他们抱不平对吧？包括我，因为我也坐地铁，很少，非常少。所以你为他们抱不平对吧？然后以你的角度，然后以你的这个就是狭隘的思想，然后替他们那你回答我吗？为什么他坐地铁我付费呀？那是不是你个人就是说觉得这样你很委屈？你不回答问题啊！你一直在反问我，我正面回答你了，但是你一直在反问我觉得你可以啊，因为如果说你有这个，就是因为任何东西你也享受了免费的利益，很多东西，比如说公路了，那公路你为什么公路我是付了，你走路加油了，你走路，别急，你说公路是吧？不是你走路的人，哎，那你加油了，你开车了，为什么我们走路的人为什么不额外付一份钱呢？什么？走路的人为什么不额外付一份钱呢？他也使用公路了呀。走路的人为什么不额外付钱？对，那为什么我们开车的人付钱，走路的人为什么不付钱啊？走路的人不付钱是什么意思？那正常来说，走路的人应该也付公路的费用啊，因为他每天也在占用我们的资源呢。哦，好，我来跟你讲一下啊，你家小区周围的这个人行道啊的建设费用是这个你所在这个地方的这个卖地的这个收入建设的。我举个例子啊，很多人可能不太清楚。你比如说那些没拆迁的区域，郊区，你会发现那个人行道几乎就没有。为什么？他这个地没卖出去，还没有开发商建设。等这个地卖出去，有开发商建设了，你来买房子了，那么这个人行道啊，基础设施就建起来了。对啊，这没什么问题啊，这个不需要你给我科普啊。然后呢？那就是说，为什么我们的财政要给他们这些地方去修路呢？是什么给？这不是纳税人的钱吗？我为什么我每天就在一个区域内，比如说我就在一个区里，在一个城市的一个区域里面活动，那其他区域活动我不去啊？为什么我要为那个地方的建设花钱，拿我的纳税的金额去使用呢？你举个例子呗。我举的例子就是刚才说的这个，你说你开车，你的油当然是里面含了这个这个道路的建设是这个费用是含在燃油里面的。啊，对对对，那你走路的人呢？走路的人为什么我这个开车的人要把这个道路的费用全付了？走路人为什么不付啊？走路人走人行道啊。走人行道就可以不付了是吧？他没走马路啊。人行道是人行道，马路是马路啊。啊，就是说那人行道的钱他付了。人行道你就是一般来讲啊，你这个人行道一般是这个临着的这个小区或者临着的这个
商业它一起建的，一般来讲是这样的。对啊，所以说就不用付钱了，就因为我们开车的人就需要为他们付这个马路的建设的费用了。你这个人行道是一般来讲啊，因为有些地方就是除外啊，一般来讲都是，比如说这个小区的人行道，一般都是这个小区建的，或者说这个商场建的，是这样。小区和商场建，这个我头一次听说啊，这个我不知道你在哪儿得到的这个信息，不都是我们的 ZF 建的吗？不，有一些地方是，有一些地方不是。我这个要说话严谨一点，知道吧？有些地方是，有些地方不是。那我这就不太懂了，这个方面确实不太懂。因为有些你看，我跟你刚才解释一下，因为你看有些郊区，它这个地，它地没卖之前呢，连人行道都没有，等这个小区建好之后呢，才有这个人行道。首先是这样啊，就是可能我稍微年长你一些，我是80后啊。那个我在很小的时候，我们去公厕是要花钱的，现在是不花钱的。那我觉得这个城市现在比以前好了。以前呢，我们的周边是没有这个什么很多的健身器材的，现在有了，这个我们没花钱，但是我们使用了，我觉得这个城市变好了。那以前我们附近的没有一些什么那个，比如说一些对你说的都很好，对你说的我都认同，都很好，对你说的都很好。实际上这些可能一定是一部分人享受到了，也不是全部人。对，你听我讲啊，你听我讲，你说的都很好，你说的都很好，有公共厕所，有这个健身器材，有公园都很好，钱从哪来？因为公共厕所维护成本很高，健身器材也需要维护，钱从哪来？首先我想说一点，这个一个城市的地铁规划，你得说钱从哪来，得说钱从哪来，你不要说大而泛的，钱从哪来？财政，地方财政，这个我已经说过好多遍了，对吧？地方财政是整体的地方的收入，这包括你刚才说的土地的出售的费用。你在哪个城市？包括了我在东北的一个省会。方便说一下哪个省会吗？长春。在长春是吧？对。你不说，我以为你在哪个大城市呢。没有啊，但是这个根本的逻辑是这样的，那你不能因为说我在了一个说不是很大的城市，就说我以为你搁北上广深呢。那北上广深我也待过呀，这没问题啊。我以为你搁北上广深呢。为什么呢？你这一说好像，哎呀，我跟你讲啊，做任何事情都是有成本的，任何事情都是有成本的。对啊。你不能刨去成本不谈啊。你不谈成本，你这些事儿都是好事儿。我也希望地铁便宜，我也希望公共厕所免费，我也希望到处都是公园。这肯定是好事儿。钱从哪来啊？钱当然是通过城市的发展了，通过经济的发展，你说的是没毛病，是对的啊。但是这是正确的废话。你钱这钱得有地方来呀。首先，这个钱一定不是，这个钱一定是一个良性的循环，逐渐放大的一个过程，对吧？一个城市的发展也是这样一个过程。可能原来的话，你一个城市只是一个很小的区域，现在很多的城市都扩充了很多，就相对于比如说20年前、30年前，这个城市可能放大了原来的几倍，对吧？那可能原来就像你刚才所说的，就是很多新的开发区，它必须是有投入的，这个投入是没有很多的人在那儿，但是这个投入从哪儿来呢？这个投入从现有我们有的这个东西投入进去，然后给它扩建起来。你说你更多的别说这么多车轱辘话，然后呢？然后就是说，首先，咱们今天聊这个地铁啊，稍等啊，我麦下，我回个弹幕啊。麦下有个人说，地铁为城市带来商机和税收，难道不应该补贴吗？你说的是大城市。我告诉你啊，咱们分开说，小城市地铁是负担。小城市的地铁是什么呢？我不要讲完，别急，稍等。你说的，首先我来回应一下这个弹幕啊。地铁为城市带来商机和税收，难道不应该补贴吗？好，我来回应一下这个问题啊。首先，地铁在小城市是个严重的负担，根本供不起地铁。为什么？人口太少，人坐地铁的人次太少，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大城市没地铁一样发达，一样有税收，一样有商机。你记住了，大城市之所以是大城市，不是因为有地铁，不是因为有地铁才是大城市，才有商机，才有税收，不是的，没有了一样的。成都地铁，成都在我如果没记错，2017年之前吧，2016年之前，大概只有1条还是2条地铁线，2条应该是。
影响成都在这个影响成都的这个城市地位吗？我讲完了。我可以说了，是不是？那这样，那个你刚才定义这个大城市和小城市，可能不是由地铁。好，稍等啊，麦下有人说小地方没地铁的，你自己去搜搜吧。对对，连常识都没有。小地方有地铁的太多了，太多了。你以为只有北上广深、成都、武汉、苏州有地铁啊？南京有地铁啊？剩下的有地铁的太多了。举个例子呢？哎呀，我的天哪！你自己看弹幕吧，自己看弹幕吧，太多了，那多的都太多了，还用举例子啊？就是其实啊，就是有一条地铁、2条地铁，它也能够区分这个城市有多少条地铁，也能够区分这个城市它的一个就是公共交通的一个能力，对吧？我跟你这样讲，我跟你这样讲，大部分城市它是不需要地铁的。甚至来讲，我觉得啊，大部分城市是不需要地铁的。为什么？养不起，养不起。只有说1线城市或者说新1线城市才能养得起地铁，因为地铁太贵了，地铁太贵了，养不起。就公交就行了，啊，就坐个公交车就行了。那你说的这个，我觉得没问题，确实这个没问题。但是你那个地铁说必须要涨很多钱，这个我不同意。谁坐谁给钱呐？你怎么老喜欢？对，一样的呀。就是说你这个类比起来的话，为什么这么针对地铁呢？我们其他的公共设施也是一样的。那谁用谁给钱的话，就会变成越来越没有办法发展。不，谁用谁给钱不很公平吗？又不是不让你用，谁用谁给钱是很公平的。那就是说，那你比如说那个公园，那都是那些跳广场舞的那些对呀，阿姨，就应该收费啊，公园，对不对？你进去跳广场舞，不是公园是需要维护的，公园是需要保洁，这个修剪这个草坪，修剪树木，是日常维护，需要收费，日常维护要浇水，要打药，是需要成本的。谁去用公园谁付费呀？我小的时候公园就是收费的。对呀，本来就应该谁用谁付费呀。那个时候还要办月票的，但现在不需要了，我反而觉得城市变得更好了。你所在的城市，听我讲啊，听我讲，你所在的城市很可能啊，公园还很可能会收费的。有一些会的，有一些公园，比如说就是A 级、级 A 级的那个公园，现在还是在收费。这个没错。我告诉你，但是实际上这个，你说，实际上这个无论是公园啊，还是地铁，还是周边建的这些，比如说一些体育场地、运动场地，都是为了满足人们的这个生活。你怎么老是喜欢说好听话呢？就我最讨厌跟你这种人聊天，喜欢说好听话。你就是那个所谓的白脸。你听我讲啊，听我讲，你就是所谓的白脸，我就是黑脸。为什么呢？因为你就说好听话，就大家爱听的话。这个体育场、公园都好都能锻炼溜达，那是好啊，我也知道好。你得维护，得花钱呢，钱呢？我一说这个话，首先啊，我讲完，我上来我马上讲完，我一说这个话，我就是黑脸了。为什么？我说不好听的话了。我说不喜欢听的话了。首先，我并没否定你这个人吧，对吧？这是第一点，对吧？你可能你说的也有道理，但是我觉得可能是观点不同，对不对？我也说了，我上来我就说了，我也不是经常坐地铁，但我觉得地铁涨价可能，那你认为说？我告诉你，对于小地方来讲，地铁涨价是最好的解决方案。为什么？小地方地铁不涨价，我告诉你，根本就供不起。我刚才我不愿意说这个话，我现在我也豁出去了，我豁出去了。小地方地铁不涨价，都养不起了。我2种方案，第一种不涨价，小地方地铁不涨价。第一种方案不涨价，地铁公司亏不起，养不起，地铁用不了了。第二种方案，地铁涨价，你还有地铁坐。请问哪一种方案更好？你别张嘴闭嘴就有钱啊！有钱。不，我没有啊。小地方现在什么样？首先我没说过有钱，这个是你说的。
然后呢，第二点就是说，这个涨价一定是你说的话都是正确的废话。小地方地铁不涨价，直接养不起。哪些小地方大家心里都清楚。你非要让我说出来，我也知道你可能就是你就是逼着让我说出来嘛。没有。你大城市家底儿厚，大城市嘛，我就不用多说了，有钱。那关键不是都是北上广深、成都、武汉、苏州啊。那你的意思就是说，小地方的话就应该把它的财政减到很少。不要说敏感的，我们就说地铁。你小子，你老是往敏感的上面讲。没有。那你要说，那我就换一个方式说，那就是说你不，我们就聊地铁。你换方式也不行，我们就聊地铁。我告诉你啊，我知道。我再告诉你啊，小地方的公交也是一样。小地方的公交，如果说不涨价，就没有。为什么？养不起了。现在已经发生了，自己搜新闻，自己去搜新闻。哎，首先小地，我讲完，我跟你讲事实，我不讲个人观点，我跟你讲事实。小地方的公交好不好？好啊，都知道公交好。哎，坐公交车方便呐，老年人出行方便，是不是？哎，孩子上学方便，是好啊。小地方养不起了。现在2种解决方案，第一种是不涨价，小地方公交直接养不起；第二种方案涨价，还能有公交。不涨价就停运，为什么？小地方养不起，你不涨价就只能停运的。那你实际上就是个公交或者地铁都是靠客流来支撑的，对吧？那必然的。就是说他想盈利的话，一定是说靠客流来支撑的，对吧？对。那实际上为什么客流减少了呢？那是我们的交通出行的方式出现了分散，对吗？为什么？我告诉你为什么。首先，很多小地方它就不应该有地铁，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很多小地方就不应该有公交。对，你没听错。有公交也应该，有公交也是私人的公交。年龄大点的都知道，以前小地方它没有公交车，就是私人的公交，效率很高。那你这个涉及到，小地方人口太少了，小地方有公交，我告诉你也是硬着头皮上的。小地方有啥人呐？你县城，你老家那有什么人呐？他就不应该有公交，因为根本养不起呀！不要说正确的废话。哎，我都没说话这么半天，你都不让我说话。首先啊，麦下有人说了，来，没有马上，你先别废话，我要跟麦下的讲，你先别废话，你现在没有高论了。麦下有个人说，初雪这个网友说，小地方人不配出行，不是的，你这是典型的恶意解读。小地方是养不起公交，能明白吗？以前在小地方怎么出行？比如说去县城怎么去？有那种私人的公交，就是一个长点的面包车，一个人3块钱5块钱，这个就是小地方的公交，知道吧？啊，那你意思就是说还得靠这个，就是靠私人来补充这块的空缺，对吧？这在我看来，在小地方这是唯一的解决方案。小地方的公交你自己去搜一下新闻嘛，那可不是说一个县城2个县城，太多了，养不起公交车，公交车太贵了。但是啊，是这样啊，其实确实你说的这个小地方这个公交的情况我不太了解。那另外的话呢，就是这个小地方的公交完全可以根据它的需求减少，然后把它的这个公交的频次给它降低啊，这样不就降低成本了吗？稍等啊，为什么要牺牲这个乘坐人的利益来那个？什么没听清？什么没听清？什么？我说不应该牺牲这个就是乘坐人的利益，而是减少它的一个运营的频次和运营的线路。因为它的需求少了，并不是应该牺牲我们消费者的利益，而应该减少的是这个运营的成本。我一看你就没在小地方待过，为什么？小地方现在就是采取你的这种模式，减少班次，对啊，恶性循环，还不如直接关停呢？为什么？减少班次，公交车什么时候到不知道，恨不得中间隔1个小时2个小时才有一班，谁会坐？这个这个你说的不对啊，因为现在减少班次亏的更多。这个现在完全都是 AI 可以联动的，就是你的公交大概多少分钟之后到。小地方主要坐公交的是老年人，
另外，小地方的那个所谓的手机上看公交，根本就都没这玩意儿，连这玩意儿都没有。而且我也减少班次在小地方来讲，还不如直接关了呢，恶性循环。所以你所说的一切都是在你的幻想。不，是这样啊，减少班次之后，比如说1个小时一次，然后中间的呢，就是可以靠那个私人来补充啊。那确实也有很多，比如说我们现在住在一个新区，那个地铁没有公交没有完全覆盖掉，那可能在地铁站就会有一些人，就是拉这些大家拼车，你不用再幻想了，不用再幻想了，我来跟是这样的，不，你这都是幻想。我跟大家讲讲小地方的公交是什么样的，我来跟大家讲，就拼车呀。不对，我来跟你讲，小地方的公交相当灵活，什么意思？首先呢是按点发车，其次呢路边有个人他都接，没有固定的站点，但是只要说看到人了，他开得很慢，在路边甚至门都不关，有人招手了就停，停了就上。为什么？能拉一个是一个，否则就亏本。你是纯幻想，你是一直在幻想，我在跟你说现实。没有，你说的那个阶段我都经历过，就是招手就停，然后随时上的这种，那经历过，就是很多私人原来有很多私人包的这种线路，很多的公交车都是私人包的。这个确实是这样的。有人说不安全，有人说不安全，我告诉你，如果不这样，那就亏本，因为人口太少了。如果不这样做，我告诉你，没有人跑公交的，连公交线路都没有，速度会慢一点，服务会差一点，你就忍着吧，否则你连这个车都没有。就是我们交通网络不健全的时候就是这样的，那个很多年前就是这样的呀。所以说小地方来讲，首先地铁根本供不起，其次公交也供不起，也供不起，最多有那么2、3条公交线就行了。知道吧？好像越扯越远了。不是越扯越远，我们要聊现实情况。就你所说的都是好的，弄公共厕所啊，是不是？公园好，钱呢？我们就以我再跟你说个实际的，我还以小地方为例，小地方的公厕你去看过没有？很多小地方的公厕建完之后门就锁上了，或者说运营一段时间之后门就锁上了。为什么？因为日常需要维护。那小地方他就没钱维护，就把这个公厕给锁上了。你不知道吧？来，有没有这回事儿？有没有？你不知道的事儿多了。小地方的有时候我不方便讲，麦下有人说胡子，不讲道理，胡搅蛮缠。我有时候我是被逼的，你知道吧？我没办法。就有些网友生活在大城市，他生活在大城市呢，大城市资源丰富嘛，他就以为小地方也是如此。哎呀，小地方，首先你定义的小地方一定是人口密度很低的地方，对吧？哎呀，别人口密度很低。那人口密度低的地方建公厕有啥必要呢？你都看不到人。别人口密度低了，不是说一个2个，那小地方太多了。我觉得你这个就是很牵强。自己看弹幕吧，你也知道我直播间的网友不是说就直接站我的，我直播间网友很公允的，自己看弹幕吧。你的意思就是说小地方所有公交全取消，对吧？这是你的理论。小地方根本养不起公交，小地方根本养不起地铁，所以小地方根本养不起公厕。那小地方的人出行靠什么呢？靠什么？我告诉你，电瓶车、电3轮，那个电瓶车、摩托车、私家车、面包车、拼车。那这些和公交互为补充，和减少次数的公交互为补充，不可以吗？补充不了。为什么？小地方人少，出行不是说上班族很固定，不是的，市场需求太小了，根本养不起公交。小地方出行，我告诉你，人家宁愿骑3轮车都不会坐公交的，公交太鸡肋了，鸡肋。为什么说鸡肋呢？你搁小地方，那个公交它设站点，它不是到处都停。2个老年人
骑个电瓶车，电费花不到1块钱，哪都能去，还不用等公交，还方便，买东西呢都能往3轮车上放。你等那个破公交，首先不知道什么时候到，其次有站点，不是说你想去哪都行，还贵，2个老人得4块钱，他就不可能坐公交的。我说的都是现实情况，贵呀，公交贵呀，贵。你没听错，公交贵。我再告诉你，现在农村很多人去县城，他连私人公交都不坐，他就骑3轮车去，那个电3轮能跑50公里。有人说跑不了怎么办？跑不了中间啊，找个地方充电，给他2块钱充电，是好事啊！这说明我们出行方式发展了呀。对，也就是说，公交现在在小地方是很鸡肋的，非常鸡肋。哎，首先啊，你的小地方，我就始终没太摸准你这个小地方到底是个什么样的地方，是地级市啊，是县级市啊，还是乡镇啊？地级市，地级市，我告诉你，都包含地级市了。当然，大的地级市我不说啊，小的地级市。其实我这样啊，我是一个经常在外面的人哈，就是我也经常出差。可能你觉得就是东北可能也不是很发达，但是我觉得东北的地级市基本上公交的利用率还都是比较高的，就是地级市啊，至少县级以下的话，有一些镇肯定是没有公交的。但是地级市的话，公交的利用率一般都还是比较高的。我给你，你呀，首先呢，咱们不说省会城市，省会城市人口多嘛，除了省会城市之外啊，非发达地区啊，大差不差。哎呀，大差不差。我都懒得说了，我怕说多了，回头我，你这我告诉你，搁小地方，哎呀，我都不想说了，我都不想说这些，说这些干什么嘞？都感觉平行世界，我都感觉是平行世界啊！我说的这些，我都觉得没有人看。这现在直播间5万人，你看我说这些干什么嘞？这都是常识啊，搁农村生活过的都知道，你搁小县城生活过的都知道啊。你听我说这些干嘛呢？但是很多人确实不知道，确实不知道。你搁小地方，你坐毛线公交嘛，贵呀，贵！你没听错，坐公交贵。坐公交贵？对，贵。1块钱2块钱，为什么贵？他骑电瓶车，他花不了2块。他跟他老伴儿，不对，老头老伴儿2个人出行，得4块钱的公交车钱。如果坐公交去县城的话，一个人可能得3块，2个人得6块。我是越来越觉得，就是你描绘的这个，就是你规划的这个未来啊，真的不一定比现在好。公交也没有了，地铁也涨价了，公园收费了，然后所有的费用都增加了。我告诉你，这个老年人呐，普通的老年人，他既享受不了公交，也享受不了地铁，很少去公园溜达。老年人也得生活，也得挣钱。老年人很少去公园溜达，这我不认同。我说普通的老年人啊，我说普通的老年人。我再给你重复一遍啊，普通的老年人，就是你的这个定义呢，就是我讲完，小地方普通的老年人，我讲完，普通的老年人几乎不坐公交，几乎不坐地铁，很少去公园。跟我们家的老人完全不一样。我们家老人现在退休了，就天天去公园。我说了普通的老年人，不是，公园里老年人特别多啊。我说了普通的老年人。那你可能你家老年人确实有被动收入，有些老年人没有被动收入。那你的意思就是说，就是不要说敏感的，说敏感立刻给你挂掉。这取决于这个老年人有没有被动收入啊。好，我说完了。好，这个话题到此为止。那你让这些没有被动收入的人，到此为止，停，到此为止。你让这些人去买单，停，到此为止。你要说了，我立刻给你挂掉。行。那有点聊不下去。那你说的这个
我没接触过，确实不了解。对你没接触过吧？对，你多普通的老大岁数了？多大岁数了？多大岁数了？40多岁了，40，80多，不后。应该呀，不应该呀，40多了不应该呀。对啊，我接触的老年人，反正我家里的老年人，我爷爷90多岁了，都有这个的，都有那个。好好好，行好，你是干什么工作的？我是做那个，在医药行业吧，医药行业，干什么？直接说干什么？做市场。哎，听不做 懂。market，那就是做市场推广吧，不是销售。一年挣多少？一年27、8个吧。27、8个不应该呀！你27、8个，我刚才跟你聊天，我以为你一年挣200、300个呢。那你这是讽刺我？不是讽刺，我真就是你说话的这种高度，我以为你一年能挣200、300个呢。不是，那咱们讨论一个话题，一定每个人有一个立场嘛，那不是什么高度的问题，只是我觉得就不应该让大家我以为你是住那个这个叫汤臣一品啊，是汤臣一品吧？啊，汤臣一品啊，我不住别墅，就没有办法跟你聊这个话题了。不是没有办法聊，就是你的高度非常的高，非常的高，就口气太大了，太大了，就不像普通人。没有，哎呦，那我觉得你这样不对。哎，别着急啊，别着急啊，我跟你聊完了，我先给你挂了，你没活了。好，我说一下啊，麦下有网友说，户子啊，你对小地方的认知已经出问题了。我告诉你，我对小地方的判断不但没有出问题啊，我告诉你会非常的准确。小地方现在是什么？第一点，年轻人都去大城市了啊。小地方我不能说没有年轻人，就大部分年轻人，你只要不是说逢年过节，大部分年轻人呢都去大城市了，平时也很少回来。现在小地方就是老人小孩，甚至随着大城市落户限制的放开，以及可以入学，小孩也会向大城市外流的。以后的小地方啊，就最终啊就是老年人，就是老年人。老年人说句不好听的，有什么消费能力啊？那不舍得花钱呢。再说了，也没什么收入。小县城的这个商业啊，急剧萎缩。再说了，老年人出门坐什么公交啊？坐公交反而不方便。为什么要等？要走？因为它是站点，它不像那个网约车给你送到指定的地点，不是的，它是站点。老年人走不了路怎么办呢？只能骑电瓶车，骑电动3轮车。所以说，在小地方来讲，小地方面临了双重打击，产业也是，产业都向大城市这个聚集，人也往大城市聚集。你小地方来讲，你别说公交车了，那公交车都是奢望。小地方，你那个什么，公共卫生间、公园、公交车，以后要么是收费，或者说涨价，要么呢就没有什么服务质量。比如说公共厕所，小地方公共厕所会越来越脏，没有人清扫，没有人打扫，没有人收拾。为什么？你得雇人呐，得花钱呐。公园也是，没有人打扫，没有人收拾，没有人修剪，为什么要花钱？你就看我说的准不准就完事儿了，你准不准就完事儿了。麦下有网友说，县城和地级市区分开来，真不一样。户子，哎呀，我告诉你吧，非发达地区的那个地级市啊，还不如发达地区的县城呢。不用太区分，不用太区分，大差不差，大差不差。好，来，我再读一下 C 啊，不着急啊。这个王总说，和缺乏常识人难以沟通，户子每天上线要花大量时间普及常识。感谢王总，感谢王总啊。有时候没办法，有时候我说实话，有些我不想说，你说出来，我说这干什么呢？是不是？但是哎呀，感谢王总，感谢。这个贾总说，户子别说了啊，呀，感谢贾总，感谢贾总啊。练总说，你去公园肯定能看到老年人啊，没有养老的老年人啊，没有养老啊，感谢练总啊，感谢练总啊，感谢啊，
这个叫一包烟总说户子漏 SC 了。好，我现在看一下啊，一包烟总啊，你在哪？你发哪了？我都不知道你发哪了啊！你这个因为你们老改网名啊，我不知道谁是谁。这个好，优总说户子刚刚抱歉啊，视频里是孩子的玩具，已经拿开了啊。好，感谢啊，感谢优总啊，感谢优总啊。这个硬沙发总说，好，感谢硬沙发总啊，感谢啊，好。